家好，我是李红，我是1997年的时候开始在十八台工作，做了5年的时间。那么十八台呢，对我们海外华人新移民适应美国生活，了解美国社会，开辟了一个很好的窗口，做了很多的贡献。那我个人最难忘的呢，是我在2001年的时候，曾经代表十八台到北京去采访申办奥运会。911的时候，我和我的同事们，对社区所做出的这个突出贡献和报道，获得了艾美奖的表彰。这两件事情呢，对我个人的电视生涯来说，也都是非常难忘的。非常遗憾，十八台就要离开我们的生活了。那我祝我的同事们，在以后的岁月中平安喜乐，我们多多联系。